对我来讲，音乐是第一个，古典音乐是我灵感来源，几乎我每天从小时候从初中就没有放过一天，每一天都会一定会听音乐。是老师这次的音乐性是我觉得打心底非常喜欢的一块，很长的一部分时间我都是听古典音乐在睡觉，老师是晨起，然后听着古典音乐在创作。古典音乐我觉得它最迷人的地方就是圆滑线，那老师的这个弧形，它从视觉上对我而言，它就像圆滑线。那圆滑线，每一个圆滑线跟圆滑线之间，它最漂亮的地方就是它的那个呼吸的那个节奏跟阶段。So of course there are some artists who are inspired by the music, but Paul is living with it. I visited his studio and he's always listening to music, so he's with it, and naturally he associated with the music when he paints. 这次我为高美馆特别创作了应该有3件最新的作品。这几年的创作，尤其像浪板这一个陌生午后，就在台风前后，那没有太阳，但是那一种你可以感觉很强的湿气，还有颜色，我觉得那个真的很漂亮啊，所以就让我抛出来陌生午后这件作品。这些东西我也是习惯上摆在地上画的，但是有一天等它干了，我助理把它挂出来，我一看，我第一个感觉就是说非常接近我这几年的心情，而且觉得很清新，好像空气很新鲜啊。那这种感觉是我一辈子没有经验过的，在我的作品上面。江老师其实给高美馆非常棒的礼物，他不是用多来呈现就是整个空间作品上的亮体，它是用雄伟壮观的作品，然后有气势的空间对话。我大概差不多是25年前从美国回台湾，第一个系列就是百年庙系列，就是主要的灵感是从台北龙山寺。那这一次为了高美馆这个空间创作的，我称作25年后的百年庙，算是立体装置作品。那些铜片是因为我很喜欢做雕塑，在台东差不多10几年前，有一些铜片做了一些雕塑，摆了10-20年以后，就变成一种铜粒，我觉得很漂亮。我工作室里面结束以后，通常在擦油画颜料，在擦纸，在擦工作桌、擦笔、纸团，我舍不得丢掉，我都觉得很美。我喜欢用一些比较非传统、非正式的工具，可以会让你试出来很多不一样的效果。我方向知道这件作品方向要往哪里走，但是我不会预设，也不可能知道。我想做一个艺术家，最兴奋的事情应该也是那一种事情啊。He's also enjoying with working with a new material, but also new area, because he works with music, new technologies. So he's trying to expand the boundaries of the art, and by this way he's also playing a new direction. I think he's slowly changing maybe because of the nature, because of the sea. I think he loves his wife. All the things are related to that, and that's why the works are filled with love.
对我来讲，昨天的作品完成的作品已经不是我的作品了，我的作品是明天以后的东西，那个才是我的作品。